好，我是 Woody， 今天讲的是新光戏院。新光戏院很近北角地铁站 B1 出口的，一出地铁站就见到的了。我们终于要跟新光戏院拜拜了，因为上个礼拜日2月4号 ECC 教会就在报告时间就跟会众讲，他们已经成功收购了新光戏院的了。报告时间就说18个月后就可以搬入去的了。刚刚这个礼拜英文 Hong Kong Free Press 都有报道到的。那换句话说，即是现在新光戏院即是随时都是会转手了，即是锁匙已经是给了教会。那我们现在进入一个倒数阶段。我问回新光戏院里面的员工，其实他们都不知道这个消息的。你看回新光戏院，其实最主要的是做大戏的，他由65年的时候开始兴建，72年就启用。他最初的时候就不是大戏的，他最初的时候真的播电影，第一套就是叫做《文化大革命期间出土文物》，这个是戏名。那其实是专播粤剧，是去到1980年代之后，因为是霍英东先生接手，88年就买了给粤剧团体，所以自此就主力都是粤剧。他有一个最大的影院，起码可以坐是1000人，一院是设有1033个位的，最主要提供粤剧表演，也有做过舞台剧，也有栋笃笑等等的。不得不提就是李居明玩过他新派的粤剧，又玩过特朗普诸如此类，见过报纸很夸张的。但是始终粤剧都是难逃时代的洗礼，你好难再接棒。尤其是之前我去戏院睇戏嘅时候呢，即係你普通戏院都得几个人入座嘅时候，你何况粤剧呢？所以可能业主就把心一横买咗佢。故事特别就係呢，其实喺2016年嘅时候呢，ECC 教会嗰个主任牧师呢有心係接洽呢，想收购，但嗰个时候呢不容收购，而且卖个价都去到12亿。但係呢兜咗个大圈之后呢，变咗係7亿到啫。咁就平咗一橛啦，差不多一大半，所以对教会嚟讲都系好事。对的时候好像时光倒流一样定格了。彩神昔日嘅牌匾啦，呢度系主大厅，入去一号影院嘅，即系一号剧院嘅。呢个牌匾都讲咗啦，系65年起啦，72年启用等等。咁当新光戏院咧，就好似大院有乐咁样样噶啦。新光戏院咁啊，好多人都知道喺边度，系一个嘅地标嚟嘅。但我相信，即系俾咗教会嘅时候咧，咁好多嘢都要拆啦，就非常之可惜。因为天花板嗰种波波灯啦，方形嘅旧地板啦。咁呢一切呢，即係往事只能回味。佢有另一个小影院嘅，容纳80人，都係播一啲依家有上映嘅戏嘅。本身都想试一试睇一睇个小影院係点样，但係呢就个时间唔係好啱呢，我冇睇到啦。咁呢个主大厅咧，可以买粤剧，都买戏飞。嗰个龙凤系一个标志啊，嗰个双龙系一个标志。咁李居明啦，玩过好多嘢啦，去尝试将粤剧咧系 update 嘅。不过一睇嚟都好难力挽狂澜啦。
咁柯士甸嗰個嘅粵劇劇院咧，睇嚟又唔似係俾阿汪阿姐，可能以後咧如果有粵劇上演咧，都要另覓場地啦。咁當我上個禮拜知道個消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盡快啦，隔咗幾日就去拍啦。咁我都見到有新聞有報道嘅，不過英文報紙啦，或者是網上有啲資料講到。咁我老豆有時都會播翻粵曲嘅，我記得以前我老豆，我相信就是回憶翻以前細路仔時候咧，好多過去咧，一聽翻啲舊歌，即係人老咗會聽翻舊歌，聽翻慢歌，咁一樣啊。我阿爸揀粵曲，我自己咧都會聽翻啲慢歌老歌啊。見到仲有小平你好，嗰個新派粵劇，哇！又唔同嘅音樂表演，冇辦法啦，難逃呢個時代嘅洗禮。新光戲院大劇場，再見啦！我嘗試買飛噶，時間唔啱，冇辦法。我想問咧，如果聽日兩點半係咪有原生罪啊？毛杜狗偶如果是沿住个英皇道去铜锣湾方向咧，你过多几个街口的时候咧，就会见到皇都戏院活化紧嘅地方，即系其实曾经系北角嘅一个地标，皇都戏院啦、新光戏院咧，都相继咧退出呢个历史舞台，有时都系不胜唏嘘嘅。我唔知道啊，如果即系教会可以留一部分，即系始终系一啲 icon 嘢咧，我好希望佢个大堂可以保留一部分啦。但系你知道啦。始終是一個叫西人教會來講，未必願意保留新光牌，未必願意大堂一部分保留下來做個 icon。 說真的，如果他醒目的話，即到時遊客自動走過來拍照，那你不用撲出去傳福音，那些人自己來多好呢，因為看看教會懂不懂得想，嘗試反映一下咯。如果你喜歡以上的分享，請 like, share and subscribe。 多謝各位，拜拜。